哦，两个胆小鬼，财务跑到楼上来了，怎么搞的？吼，好了好了来了，来回去。哦，好了好了。哦，累了啊，玩累了啊。小熊，玩累了吧？珊珊，小熊，玩了1个多小时啊，在外面玩了1个多小时，累了，玩了快2个小时哎。小熊，小熊，好了啊，不要在阳台上面随地大小便啊。